效力于高雄钢铁人球队的球星林书豪日前在比赛当中被梦想家洋将麦卡洛肘击倒地受伤，造成了轻微的脑震荡，而今天是他在伤后首度出席公开活动。林书豪表示他的身体状况恢复，一两周就能够正常练球了，也透露说父母亲心疼他受伤，还问他可不可以提早退休。林书豪直言想要继续打球，但是也不确定哦是100%，而至于会想要在哪儿打球呢，他还没有思考。我们欢迎林书豪，一出场就引爆大批球迷尖叫。球星林书豪日前比赛时被洋将麦卡洛肘击倒地，造成轻微脑震荡，而他伤后首度现身。我妈从小都是说我是 hard headed， 头很硬。因为我两个父母都在我最后一场就都问了我可以退休。面对马不停蹄的比赛训练，也让林书豪忍不住直言身心都好累，自曝过两天要离开台湾度个假，而外传他明年可能不打球了，下一季动向如何？我觉得我应该会继续打，可是我不是100%确定，所以我只是要先真的去回去想一想。林书豪二月披上钢铁人战袍以来，球队表现脱胎换骨，但最终还是无缘季后赛，提前结束本季赛局。现在还有不少好粉涌入麦卡洛的社群谩骂，林书豪也跳出来呼吁停止攻击。他也是发了讯息给我，抱歉的说他不是故意的，希望我们来是传播爱跟正能量。虽然很爱台湾篮坛氛围，但下一步该往何处，林书豪还要考虑清楚。记者综合报道。